各位朋友，大家好哈。那今天呢，好不容易又来跟各位分享我的玩具啦。那当然我失踪就久啊哈，各位都很想我知道哈。那我们就不啰嗦了。今天跟各位介绍的东西呢，算是最近还蛮热门的一个商品哈。作为一个bandai所推出的一个超时空要塞 Fenceback 2012系列的一个商品。当然它是出在 High Meteor R 这个系列。这个角色叫做 VF4G Lightning 3就是闪电34对讲机。OK， 那当然对讲机嘛，不免俗的呢，上面一定都会有骷髅头，等下会跟各位介绍哈。那这一次的包装呢是像这样子哈 ，High Meteor 这个系列呢，基本上它的变形啊没有办法像各位所熟知的超时空要塞 Marco Rose 一样，几乎都是完全变形，这次是必须要做到一些替换件的哈。那这边有特别跟你强调，使用的是一个新规造型的头部就是这一款闪电对讲机的一个造型头部。后面呢，这边有一个这一款商品的一个所有的它的造型3个形态的造型跟它的一些细部的细节 detail 来跟它的一个 OVA 造型里面的一个解说。然后呢，我这款是日版所以它就是长这个样子。那盒子你们应该也不想看了，所以我们就不啰嗦，直接进入一个商品的介绍吧。짜잔以上是所有这一款商品的一个构成珠圆。当然它里面呢有一个像这样子是bandai送给你的一个脚架，怕我亏你家看无了等一下这个盒子要打开，你才看得到里面的东西有一个像这样子的一个透明的支架这个是作为一个飞机形态会使用到的一个脚架零件，跟这一个作为一个这个是飞机形态这是飞机形态会用到的一个零件，然后跟这个是机器人形态跟中间形态会使用到的零件当然我们今天不介绍脚座，所以不介绍脚架，所以这些东西我们就不介绍了当然后面还有一个像这样子的一个传统很白烂的那种很普通烂的脚架就是基本用的脚架给你那商品呢就长这个样子，里面就是一台VF4G 的本体跟一些它的相关配件一一介绍说明书是一定要的你一定要看说明书，因为这一款超时空要塞的商品基本上它的细节零件非常的小，如果你不看说明书的话呢，很可能会把零件搞爆掉所以我是建议各位一点爱看说明书，不然这只只要坏掉你就落塞那旁边是它的一个展示的一个珠圆这两个呢，作为一个机器在飞机形态会使用到的一个涡轮的零件这两个零件呢各位看一下细节它这上面就会有一个像这样子的几巴呀的为准像这样的一个涡轮机的一个涡轮的地方，这个地方就是在这里把这个地方的这个零件呢换掉之后呢，把它换成这个零件，就变成它的一个开启的状态当然看你要不要换了个人是觉得还好，不用换了然后呢，这两片白色的东西呢，是作为在飞机形态下呢，它的一个美化零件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机器人时候的一个裸露零件嘛，这个零件呢，当然看角度把它像这里给它对进去这边有一个凸点对凹点给它对进去，它就会完整的扣在这个上面，然后就会变成这个地方的一个遮羞零件当然你也可以选择两个都把它装起来也可以不要装当然其实不要装比较好啦，你装下去呢，就是变形的时候呢，会比较又要替换这个零件当然不必要它这样子其实就很好看的，而且底面上来看你不会特别去注意到它有一个什么特别的造型，毕竟它是一个变形商品嘛等一下然后呢它会有一个像这样子的手型，先看边这个是变形成机器人形态会使用到的一个造型用的手，拳头手没有任何的插孔左手右手都有，然后跟两个像这样子的一个开手这是造型用的开手左手右手都有然后跟这个拿枪时候的手左手右手也是都有，但是它只有附一把枪，所以这是两个零件像这样子。然后呢，这个是作为一个枪在作为一个手拿形态的时候这边这只就是枪，它作为一个拿在手上的形态的时候，它必须要有这样子的一个替换零件这个没办法完整的收纳在枪管里面，这是比较可惜的然后跟这几片总共有3片，这是起落架的一个遮盖用的替换零件这3个零件呢，就是可以把起落架的部分呢变成未展开时候的一个造型，等下会跟各位讲
OK， 像这样子哦。那本体哦，回来本体的大小呢，基本上我不知道它是比例是多少，但是拿在手上大概就是像这个样子哦，不大只，小小一只而已哦。但是细节刻画非常的精致。那当然，作为一个对讲机呢，旁边一定会有像这样子的一个骷髅头的 mark 哦，这是历年来每一台对讲机都会有的东西哦。那这一款的配色呢，也就是很对讲机的基本配色嘛，黑色、黄色骷髅头然后灰白色，好，然后飞机呢，基本上好像是参考早期的那种逆中式战斗机啊，突然忘记那台叫什么了，就是变形金刚里面那个天火的那一台机型，好，电影版变形金刚的天火哦，类似那种机型的一个参考数值，然后把它变成这一只，好，它身上细节真的非常的漂亮哦，这只造型我也很喜欢，就是机头长长的，然后身后面就是像这样扁扁的，然后两个很大的一个，这是一个涡轮机的那个喷射口，像涡轮箱，然后旁边有一些细节刻画，一个推进器那种左右推的推进器的一个细节刻画，跟后面这个推进器，好，基本上啦，在做一个飞机形态的时候呢，人形形态的东西其实是不太藏的算非常的好，不太明显啦哈。啊，起落架的这个地方呢，它也刻画的非常的漂亮，好，然后轮胎比较可惜的是它是造型轮胎，所以是不可动的，哦，没办法动。当然轮胎呢，你也可以像这样把整个零件拔下来之后呢，可以把它替换成刚刚我说的这种，好，这边有个卡孔，把这个插进去，这种在飞行时候的一个飞行用的零件。当然3个轮胎都可以把它换成这个零件，哦，2个这个卡孔不要卡错，哦，像这样子。拔起来，好，然后可以像这样装起来，它就变成一个飞行的形态。好，那这边跟各位讲一下啊，这边有像这样子1、2、3、4、5、6、7、8，像这种像子弹的东西呢，这个其实每一个都是可以独立把它拿起来的。好，那当然我不知道为什么要可以独立到每个都可以拔起来啦，设计是为了什么？其实我不太清楚，知道的人下面就留言吧。好，其实这部作品我没有看过，单纯只是喜欢这只飞机而已。好，那它的身上这一些地方呢，这些翼的地方，它都是可以做一个活动的哈，可以做一个活动的。然后你可以坐飞机在飞行形态的时候，你可以调整它的一个翼，上面这边也是可以调整的，好，这些都是可以动的。然后呢，这边它的一个驾驶舱，驾驶舱长这个样子，里面还有一个驾驶的小人。那这个驾驶舱的玻璃呢，是可以把它打开的哈，这个玻璃是可以拿掉的。你会看到有一个驾驶的小人，这小人其实也是可以取出来的哦。涂装刻画呢非常的细致，各位稍微看一下。Lucky 都不一样，跟它站俩。然后呢，它的驾驶舱呢也有一个很漂亮的刻画，各位看一下哈，不是只有做一个造型这样而已哦，它也是有很多细节的刻画哦。人当然可以坐在这个里面，好，然后驾驶舱的舱盖是可以盖起来的哈。盖起来就非常的稳，像这样子 ，OK， 然后身上一些细节，跟它站俩了 ，OK， 好，那当然超时空要塞嘛，它就是一定要可以变形嘛，这是可变飞机嘛，那我们就不啰嗦，3个形态都为各位展示哦，这是飞机的形态那当然飞机在变成机器人的时候呢，中间还有一个中间形态，那我们不啰嗦，先进入一个中间形态的变形，首先。中间形态的变形呢，这边你要把这个地方上跟下这边分开，好，卡扣把它分开，好，这边有看到2个卡扣分开之后呢，这一块零件就可以像这样拉出来，好，这边就是作为一个机器人形态时候的一个角，好，像这样拉过来之后呢，你会看它角是长这个样子的，好，这边有一个额外的这个关节呢，把它向这里做一个旋转，好，旋转成这个样子之后呢，然后这边你会看到这边有2块。遮盖用的美化零件，这个零件你必须把它取下来，这变形时候是用不到的，给它放旁边。好，再看这边有一个2重关节，这边可以旋转，好，跟这里这边看到一个2重关节，旋转起来之后呢，转成这个样子，安内安内，然后呢，脚掌的地方呢，这边是可以拉出来的，2节，然后呢，这里。做一个折曲之后呢，脚掌这边给它打开，然后做到像这样子。好，另外一只脚也是一样，我们再做一次这里跟这里分开。好，分开之后呢，这一节旋转，然后这一节整个给它转过来，闪过这个零件转过来之后，像这样子，
像这样子转过来啊，这边没有拿掉，干靠北像等你哈，这个地方先放旁边，哦，转过来之后脚就像这样子，然后这一块把它拉出来，哦，两节哦，一样做成这样子。哦，当然中间形态有分这种像，就是刚好要在中间要变形，然后要着地时候的一个造型，哦，跟它可以作为一个攻击模式时候的一个造型。好，这边哈把这个地方这里跟这里做一个分开。哦，分开之后呢，这一节是可以把它翻下来的，然后这边做一个旋转。哦，这边机器人形态的手了。好，然后这个手的地方呢，这一块零件是可以把它调整打开的。打开之后呢，这边是可以翻起来。哦，你会看到一个小小的东西，这个就是它的拳头。哦，你可以把它从这里翻出来。等一下，因为灯真的非常的小，你要把它翻出来。等一下，杆本要抠出来哈，抠出来，抠出来之后像这样子，然后这边一个小小的凸点，哦，就组合在拳头这边这一个小小的凹点，要先把它扣上。哦，然后呢，手这边就会跑出来了。这就是它作为一个变形时候使用到的一个变形用的小手手。哦，那你当然也可以把它换成像这种比较大颗的这种造型用的手，就是变形成机器人形态或中间形态时候用到的手。哦，替换也非常简单，球形关节拔掉之后呢，给它装下去，你可以装开手、拳头手或是拿枪手，随便你高兴就好。然后装下去之后呢，它就变得比较有型。好，这就是一个。好，另外一只手像这样子，这边也可以把它翻下来。哦，翻下来之后呢，做一个旋转。好，这边一样把它打开。好，这边把它翻开，拳头一样把它翻出来。哦，翻出来之后，一样给它扣上。当然，造型手你可以把它换成拿枪或拳头手。哦，我们把它先换成拿枪的手，等下我们要给它拿武器了。大概像这个样子。好，然后这两块旁边这两块呢，把它向下压，压到这个位置，好，让它这边做到一个饱满的造型，把它饱满起来，好像这样子。那这两个你也可以把它翻开，哦，翻开，哦，像这样子就是一个造型。好，那它的枪刚好会在它的非常猥琐的这个懒趴的位置呢，你可以把它拔掉，整个脚架的地方这边整个可以拔起来。好，拔起来之后呢，这个零件跟这个枪是像从旁边斜扣的，拆起来放旁边。好，这个枪是可以做一个伸缩的把它拉长之后呢，这边会看到有一个多出一个空间，一开始是没有的嘛，塞满满，拉起来这边会有一个空间，这个空间就是在塞刚刚这个握把的地方，把它塞进去。好，枪的启动形态就完成了，像这样子你就一样可以把它组在刚这个拿枪的拿枪手里面，给它放进去，非常的轻松又自在。放进去之后呢，它就可以拿着武器，然后做一个进攻的动作，像这样子。好，那这个中间形态的变形呢，就完成了。好，各位镜头上看到这个样子。哦，这个就是它的中间形态，镜头调高一点，像这样子。好，那造型上来说呢，好不好看就看你们个人了。好，那这个时候情况下呢，它的这个翼的地方是可以做到一个上下调整的哦。好。这就是它的一个中间形态，哦，机头非常的长，非常的长哦，跟它等俩，好，像这个样子，好，这是它的一个中间的过渡形态，好，那当然呢，最重头戏就是变成机器人时候的一个机器人时候的形态，好，那不的时候我们一样为各位介绍它的机器人的形态变形，哦，因为它这个变形的时候呢，它身体会比较高。所以我们要把镜头拉高一点，再给各位看我给 U 卡管的大概像这样子，不然你们等下什么都看不到。好 ，OK， 那一样变形呢，我们从这个形态就直接进入变形了。我们先把枪拿掉，虽然枪参与变形是没差，但是我们先拿掉比较好变。那变形之前呢，这两个先把它盖起来了首先你必须要先把这两块旁边这两个像这种像子弹的这种东西呢，把它翻开，这两个地方是可以翻开的。好，翻开，好，翻开之后呢，接下来你要把这个地方，这个翻开的地方，这个地方把它做一个折叠。我现在其实有点忘记怎么变的，这里整块地方这边是可以做一个折叠的，这里可以分开。好，这里跟这里是可以分开的好，这里跟这里分开。你要把这一块零件从这边给它抽出来你就必须要稍微用点力把它稍微折开等一下好，像这样把它拆开。
你看到这一块跟这一块就会分开，像这样子哈。原本是扣上的嘛，分开之后呢，这里就会变成好几节。好，分开，这边跟这边是2个2重关节，好，分开之后呢，像这样子，好，然后这边这个零件也是可以活动的，好，整个机头可以像这样把它拆起来，好，然后接下来呢，你要把脚这个地方呢调整到适当的位置，好，大概是像这样子，好，适当的位置。那我们先来变形下半身，再来变成身体，身体真的很难哈。那这边呢，首先在变形脚的时候很简单，你就只是把脚这边稍微伸直之后，这一整个零件向上拉，好，把它往上拉，脚就会变得比较长哦。原本是这样 Q 起来的嘛，你把它往上拉，然后呢，这边后面有一个小小的凸点，这个地方你会看到这边空隙很大。好，这一支真的很酷的是，它把这边多了一个美化的零件，向上翻之后呢，这个零件就会往上拉到这个位置，把这边的空缺给它补起来，哦，跟它站凉，脚就会像这样子。然后接下来呢，这块零件把它向前翻，好，当然向旁边翻也没有差了，我们给它向前翻。然后脚掌的部分呢，你可以收到第2节，好，或是直接一样拉到最长这一节也可以，哦，你高兴就好，好，正常是要拉到好像第2节嘛，这一节的样子，好，像这样子。好，然后要我们再做一次哦，脚把它翻出来之后呢，哦，拉起来，拉到听到咔一声，然后这边这一块像百叶窗的东西把它翻起来，好，然后呢脚一样，好，拉到第2节，好，第2节，好，再往前调，下半身的变形呢到这里就完成了，好，然后接下来你看到懒趴这边有个小小的凸点，哦，你可以把它先翻起来 stand by， 你也可以不理它哈，像这样子。然后上半身的变形呢很复杂，一定要仔细看哈。首先机头的地方，这里可以额外的向下翻折，哦，翻折的时候呢会联动到这一块零件，把它打开之后，哦，这边可以向下翻折，好，那这一块零件呢，把它先向前翻一点点，让这边这一块零件呢可以藏到它的这个地方这个凹槽，哦，像这样子。等一下啊，我们把它稍微藏一下，像这样藏进去。应该是这样子，稍微藏进去，像这样子，这里做一个翻折，然后藏进去，像这样子。然后接下来呢，这一整块玻璃的这个地方呢，把它向下压，好，这里可以向下压，压下去之后呢，你会看到整个驾驶舱的地方就会向下浮，这边会跑出2个缝隙，这等一下在变形的时候会用到，很重要，一定要向下压。好，然后接下来呢，这个地方藏好之后呢，好，你这边会看到有一个凹点。好，就要对应到这个凸点，好，所以你要把这个地方做一个折叠，好，这里把它向后，这一块把它向后折，好，然后呢，这边这个点把它向前折，然后这边这个凸点就会对应到凹点，哈，给它这样折进去，这里给它稍微整理一下，哈，等一下整理一下，这边这个滑钩的地方呢，就是把这个翅膀多余的部分呢，像这样给它滑进去，你要稍微对准给它滑进去，然后刚刚那个凸点就对这个凹点给它组下去，懒趴的地方就会跟这里做结合了，哦，非常的稳固，好，像这样子，好，然后你会看到这边跟这里做到一个很密的折叠，好，然后接下来把这2个刚刚你翻起来2个炮呢，把它压回去原来的位置。然后它飞机上面有2个像这样的很漂亮的翅膀，对不对？一样向下翻折到这个位置，好，你在正面看就会像这样子，它全部收起来，好。然后接下来呢，这一节呢，把它向上折叠，好，折到这个位置，然后先等一下，好，你要把头先翻出来，这边是它机器人形态时候的头，这个舱盖可以打开，然后把整个头呢由下面往上推，好，推出来之后呢，这块零件给它掀出来。哦，翻出来像这样子，然后接下来呢，这个地方就给它往后推一点点，先在这里 stand by， 等一下盖起来的时候呢，再去整理。好，然后你会看到呢，在作为一个机器人形态下，这边有2个小到一个几乎看不到的小卡扣，等一下，这边有2个小卡扣，这2个卡扣呢，就是扣在这个机头的这个位置。好，组合的方式呢，就像这样子，你先把它盖过来到这里之后呢，先给它做一个密合，等一下，有个噪音啊，等一下，鸡翅膀掉了，等一下，这个地方它真的很小，很容易会 lucky， 好，你在变形的时候如果没变好的话呢，就会掉。我先把它变好，再给各位看好了啦，好不好？哦，进入到刚刚这边哦，再继续
这个卡扣呢，这边这个零件呢，你在还没有扣下去之前呢，你要先把它在这里做一个往下压的动作，然后呢，再把这个地方往前推，往前推，你看到这个地方跟这里就变成贴起了。在还没推之前呢，它会像这样子，这是扣不住的状态。好，在你压下去之后呢，把这个零件往前推到这个位置之后，它会整个密合，然后扣住就不会掉了。好，这是一个很精密的设计啊，我个人是觉得 very good 好，但是因为它很小，所以在变的时候一定要很小心。然后这个舱盖的地方，这个头呢，你就可以稍微调整好之后呢，把这个地方盖起来，好，头就会到适当的位置了。好，然后接下来就把这两个地方，这个黑色、黄色这个地方呢，把它这个整个向前拉，拉会听到咔一声，往下压，好，就会变成它前面这边的这个装饰。好，这边再做一次。好，刚好填补这边的空缺，就不会看起来整个很空很细这样子哈，会刚好挡到，跟它站俩。好，然后背后呢一样有哈，背后这边哈一样会看起来有点空空的嘛。这一整块零件都可以把它拉出来，总共是3段哦。等一下哦，这里1段，好，然后这里2段，好，然后再往下折3段，像这样子，刚好会把这个空隙填起来。好，再做一次，好，拉出来空隙填起来。好，就会变成像这个样子。好，然后机器人形态的手呢，好，这边这一节是可以再往上拉一节的。好，再可以把它拉出来，拉一节。好，手就会变得看起来不会那么短的哈，拉起来会咔一声哈，像这样子拉出来。好，然后再整理一下，好，把它整理一下哈。然后这边呢，再作为一个人形形态，你是可以像这样把它打开的。好，打开，做成一个开启的状态。好，然后翅膀这边呢，稍微调整一下，调成你喜欢的一个样子，好像这样子调整一下。好，然后呢，不要忘了把它刚刚的那一把大大的枪呢，给它放回去他的手上。哦，给它倒登去，好。好，那这一款那个 High Metal R 系列的一个 VF4G 这款 Lightning 3就变形完成了这款对讲机闪电34就变形完成了。好，各位镜头上看到这个样子，那站起来呢也是非常的帅气那商品有多高嘞你拿一瓶600cc 的矿泉水这个系列的东西呢，因为它不是追求那种非常大的，而是小又精密的，所以呢它的大小差不多一瓶600cc 的矿泉水在你面前就像这样子，它差不多到矿泉水的这块底子的这边而已。好，非常的小只啦，变成机器人之后，身高大概应该不到20公分。好，但是呢，身上细节刻画呢非常的细致。我们 detail 一下它的头，你就知道这次新规设计的头部就长这个样子。那它的复眼的这个地方呢，使用的是一个透明零件，头上这一个感知器使用的也是透明的零件，刚它站俩。然后头上刚刚变成就是飞机形态的那个老刘的脚，就变成人形形态的头部的那个头角。队长真的都是要长脚刚才引导你那旁边这个尾翼的这个机翼的地方就会像这样子收纳在旁边，你当然可以将它折成这样子，你也可以把它拉起来，你欢喜的好。好，那人形形态之下的一个可动性方面呢，也算是还 OK 啦，非常的杰出首先，人形形态呢，头部呢使用的是一个球形关节搭配肘关节，所以左右上下385度胖一色完全没有问题，头后面尖尖头尖尖然后呢，手部这边呢，各位看一下使用的是多段的一个关节搭配球形关节，上面一个多段关节，所以可以做到一个前后左右拉开也没有问题这边也是做到一个左右可以拉开，当然这块零件挡住，所以它没办法做到一个太开啦。但是基本上只要你稍微换个角度，这边洗手也是可以翻起来的。好，然后呢，这边是一个385度可以旋转的球形关节，搭配这边有一个单轴关节也可以做旋转所以它手这边的活动性来说是非常的好的。那这边呢，手臂呢可以折曲90度没有问题横向这边有一个横向开关节，所以你可以左右横向旋转也没有关系，但是我不建议因为它做得很紧。好，像这样子。然后呢，拳头当然是一个球形关节，所以385度没有任何的问题但是比较可惜的是呢，基本上只要这种变形的 Marco Rose 呢，腰这边因为变形结构层层叠叠的关系呢，所以它是没有腰转的关节腰的关节几乎都被限制住了所以这比较可惜的地方。但是既然有得必有失嘛，对不对？要一个非常完美的变形结构，相对应的就是要失去一些东西
哦，那脚这边呢，使用的是一个单轴搭配球形关节哦，这是金属零件哦，所以可以做到一个前后哦左右踢腿365度完全没有问题哦。比较可惜上面有横向开一个什么横向关节，不过这里是球形关节，所以是一样可以做到一个左右横向没问题哈。啊，当然膝盖呢没有问题，超过90度哦，这是刚刚变形结构的反馈，超过90度绝对没有问题哈。然后呢，脚掌当然它这边是使用的是一个球形关节搭配单轴，所以前后左右365度，你要拉出来转圈圈也没有问题哈。脚趾头也是可以做到一个前敲哦，左右敲都没有问题，好像这样子哦，左右前敲都 OK 哦，好嘞哈。所以基本上啦，这一支哦不需要太费力的一些玩法，它就可以达到一个非常漂亮的可动度了。哦，基本上你只要会玩玩具的人，这一支对你来说，它的不管怎么摆啦，造型不管怎么摆都很帅哦。跟他赞你啊！不过这个系列有一个真的是最大致命伤，就是它真的非常的贵，好像这样小小的一支就好几张小朋友了哦。这个系列真的就是走精致路线啦，哦，也是卖弄一些 Marco Rose 的情怀哦。当然，如果你对这个系列真的非常有爱的话呢，就去买吧哦，也是算推荐啦。当然，你必须先不计较它的一些这么多的一个大量的替换部件哦。当然，其实在变形成机器人形态，你会使用到替换部件，大概就是这样而已。这个地方好啊，跟这2个零件，你会使用到大概就是像这样子哦，遮盖零件，然后跟一个枪的一个挂着的零件哦，大概会舍弃这一些哦。那如果当然你不计这个起落架的话，大概就会多出这些零件，好，这是作为一个变形成机械人形态会多出来的零件，好，给各位做参考啦。基本上我还是觉得这个系列的东西呢好玩，虽然它有这么多的多出来的配件，但是论变形结构来说啦，真的是不错。那如果你在做一个机器人形态，你把这些东西舍去的话，当然你不要这个东西跟这个东西的话呢，它其实只会多这个枪的这一块零件。哦，那变形成飞机形态的时候，你只会多那个枪的握把的那个零件。哦，当然不计较替换的造型拳头的话啦，好，大概多的零件其实不太多。好，所以整体来说还算满意的啦。当然对我来说啦，我最近的要求不高，对我来说还算满意的。当然还是可以更好。哦，毕竟这个系列不便宜。好 ，OK， 那以上呢就是我这一次对这一款超时空要塞 Marco Rose 的一个 VF4G 的一个商品介绍哦，当然，如果你自己有喜欢呢，现在就网络上面还有，赶快手刀去购买，因为这种东西越久呢会越难买，哦，你会买不到，然后堆心瓜，哦，那当然，如果觉得我介绍的呢有点推坑，或是觉得还不错，可以介绍给朋友的浅显易懂的话呢，就帮我做一个转发分享哈，啊，当然重要的是就是常常来看来支持我，哦。那我最近有发现啊，反而我的频道是那种没有订阅的人呢来看的一个观看数比较多哦，反而订阅的人呢观看数很少哦。我是希望你们啦有订阅呢就多多支持我啦，等我发新的影片哦。那我的影片风格呢也大概就是像这个样子哦，基本上都是不修饰的哦，就是一镜到底的，什么东西就是有什么讲什么的这一种哦。当然，如果你不喜欢这种风格的话，那就 Next 吧，我也不勉强各位了。好，那如果觉得我这种风格就是比较贴近你们尬意的话呢，就帮我点个追踪，然后记得不追踪也没关系，常常来看啦，好不好？好，那当然作为对我的鼓励的话呢，就广告多看个5秒10秒就好了哈，另外就这样子啦。好 ，OK， 那今天就不太啰里吧嗦一大堆了，重点只是要跟各位分享一下这个东西哦，这东西真的还蛮好玩的，好，推荐给各位啦。哦，其他就不讲了哈，就到这里喽，谢谢各位，罗拉。